94年打价格战，当时那时候我在南京还没回来，是，所有的业务员，所有我们管财务的，都说家里完蛋了，银行追债，上一个月催了付款，就叫我们降价，一台降1000。我想你赚多少钱啊？我虽然是业务员，但是我想你赚多少钱啊？降1000，再想涨回来非常难了，不可能的。后来我说这样的，我说当时我在住医院，当时我们南京那个商家天天盯着我说要退款，我住在医院他都不管我，说你必须退款，这个市场不行，货卖不动。第二天我早晨一早从医院就到那个商场，我真正在那待了1天。